我靠，下冰雹了，兄弟们，下冰雹了！我大姐，这是我骑行西藏的第133天。昨天在一个米拉山的垭口，还有12公里的地方捡了一个房子，住下来。但昨天晚上好冷，昨天晚上应该4点钟把我冷醒了，冷得不行了。然后我就因为我们的车在隔壁嘛，然后我就起床去隔壁拿来这个应急睡袋，这是上次用过的。这个睡袋真的是救我2次，要不然那种冷啊，就刺骨的冷。有可能是我的睡袋不行，就是不太抗冻。哎呀，反正把人自己冷坏了。今天一定要翻过垭口，还有12公里。翻过米拉山垭口之后，往拉萨出发。本来昨天计划的是今天早一点出发的，然后今天直接到拉萨，但是今天应该是到不了的。分2天吧，因为还有160公里左右，所以现在起床吧，起来先弄点吃的，因为全上坡，所以我们要吃饱再出发。起床，加油！现在我们只有粉吃，然后烧柴火的话就是用油份烧的，但是油份的话基本上也烧完了。外面下雨的话，外面的柴火基本上都是湿的。这个还可以吃2顿吧。但是今天一直下雨的话走不了，这不知道能不能扛得住啊，3个人。我们也出发了。昨天晚上真的是，应该是出来4个多月最难受的一晚上。昨天晚上发烧、咳嗽、感冒，流鼻涕，3样一起来，哇，太难受了。这是半夜的时候，我剪视频剪到2点半，然后剪完视频之后就感觉到自己不对劲了，然后就泡了姜茶，喝了完之后好一点，结果倒好，4点半钟又被冷醒了。冷醒完了之后，就把那个应急睡袋套着我的睡袋，套着睡，又睡到8点，起来烧水做饭，然后我和那2个藏族兄弟吃完饭，他们就先出发了。但是我看那个前面那个山呢，全部是朦胧的，我就知道是下雨了，我就没出发，他们就先走了，估计也在躲雨。然后现在我也跟着后面出发了，太难受了。不过现在好很多了。不管怎么样的，加油吧！歇会儿，太累了。看的是平路啊，实则是慢慢缓上坡，就这样感冒了。这个肺管子呼吸啊是非常难受的。是下雨了，赶紧抓东西把它包起来。真的是，哇，现在下很大雨啊，走也走不了。然后把东西都盖住了，不知道管不管用，反正每次盖的话稍微好一点，但是里面还是会湿。哎呀，没办法了，完了，不能这么搞。这冰雹好大，
下雨就算了，下冰雹了，怪不得这么冷呢。我靠！哇，这个好冰啊！这个雨，我靠！下雨就算了，下冰雹，我真的服了。这天气说变就变，说下雨嘎嘎下。哎呀，我的个天儿啊！不要再搞我了。本来今天、昨天晚上发烧、咳嗽、感冒，今天稍微好一点点，结果倒好，今天来一阵大雨，还加冰雹。现在雨停了，我们赶紧出发吧。哎呀，真的是。还有最后500米，上次东大山搞了4天，那一天上山顶那瞬间，我哭了，我根本控制不住的，眼泪就哗哗往下掉。但是那天也下雨了。今天318最后一个山，米拉山。也准备下雨了，但是这次我只有一点难过，因为感觉到马上到终点了，说不上来的感觉。因为到了拉萨之后，就会开始一段新的旅程。因为我不像别人做自媒体的话，他们可能就一直走318，来回在这里。搞直播啊，搞流量啊，但对于我来说，我的意义一定是一直走，到处走，不同的地方走，这样才有意义。然后去传播，我们中国文化书法，然后去传播音乐。后面我希望越来越顺吧，把这些东西，希望我既然学了书法，有这个技能，我就有义务、有使命去传播它。我觉得这样的后面的旅程的话，就会更有意义。好，还有500米，加油！哎呀，兄弟们，180斤行李，133天，从湖北出发，到达米拉山318最后一个垭口。加油！2天，2天，骑要推上来。哎呀，终于开启，终于可以下山了啊！哎，我这感冒的感觉真的是很不好啊，把衣服先加了，到时候一吹更到位了。因为现在天晚了，所以我必须要戴近视眼镜，因为我近视300度了嘛。平时就是最怕就是下坡的时候看不见有坑，如果有坑的话，我今天又废掉了，所以这样的话更要注意安全。哎。不行了，兄弟们，下冰雹了，下冰雹了！去哪个地方先躲雨再说。可以，哇，太崩溃了！哇，又是冰雹，
又是大雨，哇！今天真的是。现在雨停了，我们现在去找住的地方。本来我是想着，我是在追青阳，后来结果青阳在我后面，我看他没给我发信息，我以为他走很远了，一直在往前走，所以我一直追他着了。但是他在我后面打电话他，哎呀！但是现在再走3公里就有住的驿站了。这没有躲雨的地方啊！我看媳妇走啊，躲不了雨啊！这个，哎呀，真的是，这雨给下的。这咋进去？哎呀，那里面应该也可以吧？这个里面可以睡吗？啊，这个里面可以睡吗？这是只能睡这里。哦，还有公共澡堂是吧？我这边可以睡，要不然你们在有帐篷住的，你们可以搭帐篷，对不对？实在不行你就把那个干床垫铺在上面，铺在地上，哦，教你一晚不也行吗？狗子有地方睡啊？狗的有我的地方，狗的有地方，都满了是吧？只能搭帐篷，打地铺。啊，打地铺嘛，你就打个地铺我嘛。打个地铺嘛，这个地方。就是差不多做完。对啊，明天就要撤了嘛，你找。我们今天晚上就不做饭了，就是车就不用拆了，免得明天装车的话也是很麻烦的。所以今天就在外面吃，吃完明天早上再早点出发，看是吃泡面还是吃啥？去购物中心购物吧，别人好像那餐饮店好像都关门了。对啊，走吧。天哪！泡面吧，只能吃得起泡面。没买啥，反正加起来买了一些饼干，10块钱一斤的，然后买2包北京方便面，然后一个泡面1包，然后泡面1桶，18块钱，还是蛮省的。因为那些饼干的话，10块钱一斤的饼干的话，那种才买8块钱的，9块钱的话，路上吃嘛。然后其他的，今天晚上把它搞定。